这可能是史上最牛掰的小偷，仅凭一己之力偷走了4架直升飞机，在3个国家反复横跳，把全美国的佛波勒耍得团团转。科尔顿·哈里斯·穆尔，江湖人称赤脚神偷。1991年，科尔顿出生于华盛顿。作为一位天才神偷，科尔顿8岁就学会了开锁盗窃，9岁就敢潜入别人家中偷取食物和钱财，12岁的他更是直接偷了一辆汽车，并成功学会了驾驶。而这次盗取汽车的行为也是让他锒铛入狱。不过由于年龄太小，很快他就被放了出来。而出狱后的科尔顿也并没有消停，不停地反复作案，一直到2007年，科尔顿只身一人潜入一栋豪宅之中，准备干一票大的。然而这次门还没打开，就被邻居发现，并且报警送进了监狱。这已经是科尔顿第4次进去了。佛波勒也不打算惯着他，直接判了4年。可仅仅才1年，科尔顿便在这里待不住了。凭着自己4进宫的经验，他对拘留所地形非常了解，轻轻松松便在晚上从窗户爬了出来，随后翻过5米高的铁丝网，大摇大摆地消失在了夜色中。第2天又开着自己偷来的汽车和警察来了一场猫和老鼠的追逐战。而最后由于自己驾驶技术全是自学，一个不小心撞到了树上，汽车都干报废了。可科尔顿却毫发无伤，并且还成功躲过了佛波勒的追击。不过几次被警察抓捕让科尔顿非常不爽，毕竟自己是要做神偷的人。于是这次安顿好之后，他决定干一票大的，比如搞一辆飞机，秉着说干就干的原则。科尔顿第2天便前往机场，用7天时间成功摸透了每一架飞机的型号以及航班和起降时间。最终他把目标锁定在了一辆小型飞机上。为了偷走这架飞机，他开始在电脑上玩飞机模拟游戏来学习驾驶技术，后面更是购买了完整版的飞行手册。就这样认真学习了2月半，终于在这天晚上，他偷偷地溜进了机库，并用绳子把飞机拉到了跑道上，撬开驾驶舱门锁，随后大摇大摆地坐到了驾驶位上，脑海里不断模拟着自己在游戏里的操作。最终他还真的让这架飞机飞了起来。可科尔顿却忽略了一个问题，游戏里的飞机是不用加油的，所以在飞了480公里后，就因为燃油耗尽不得不被迫降落。可这时候科尔顿发现，现实中的迫降可比游戏里困难多了。科尔顿只能凭借自己游戏里的经验，结果就让飞机成功撞毁在了一处田野当中。而这次我们的神偷科尔顿依然是毫发无伤。这次的成功偷取也是让科尔顿信心大增，不多时便在其他机场又偷取了2架飞机，而结果也都是飞机坠毁，他人没事。几次的飞机被盗也是引起了大量佛波勒的注意。而美国佛波勒根据以往的经验，很快就确定如此连续缜密且高难度的盗窃案件一定是团伙作案，压根就没想到盗窃者会是一个17岁的青少年。而这时的科尔顿早已将自己的业务开展到了全国，除了飞机，还有汽车、银行卡、豪宅，甚至 ATM 机，反正只要能搞钱的他都不放过。在2008年到2010年之间，科尔顿的足迹遍布8、9个州，甚至还发展了下国外业务，去了一趟加拿大，成功犯下了200多起盗窃案。而每次成功盗窃后的科尔顿都会在犯罪现场留下一对赤足脚印。而这时候，科尔顿由于第1次开飞机的时候没有经验，造成了晕机。佛波勒也是在他的呕吐物里提取到的 DNA 对比出了结果，最终发现这全部的案件都是他一个人做的，并且给他起了一个代号，名叫赤脚神偷，还发布了悬赏令。可没想到悬赏令一经发出，科尔顿迅速便走红了网络，大批美国网友成为了他的粉丝，网上甚至还出现了关于他的歌曲，报纸、杂志以及头条更是数不胜数。而科尔顿这个老六甚至还创建了自己的社交账号，隔3差5发个自拍啥的挑衅一下警察。至此，整个美国的佛波勒都开始了一场抓捕科尔顿的猫鼠游戏。一直到了2010年7月4日，科尔顿来到了印第安纳的一处机场，并很快就盯上了塞斯纳400飞机。没错，他又一次偷走了一辆飞机。飞在天上的科尔顿心想，美国这地方是待不下去了，全国佛波勒都在抓自己，于是他决定飞往国外。可这次的科尔顿还是没有记住给飞机加油，很快便在2000公里外的巴哈马坠毁了。而科尔顿依旧毫发无伤，人生地不熟的他也是丝毫不慌，落地就先在社交平台上发了个自拍，通知了一下警方，随后便在巴哈马展开了大量的入室盗窃行为。而这一行为也是成功激怒了佛波勒，大量警察迅速来到巴哈马。终于在2010年11月，科尔顿在伊柳塞拉岛的一个度假村上被人发现，而察觉后的他随即便偷了一架游艇开始逃亡，逃路时甚至还拿着偷来的手枪和警方对射，最终警方打中了他游艇的引擎，游艇撞上了礁石，他才束手就擒。科尔顿就这样光着脚被遣送到了美国受审。2012年，他被法院判处7年有期徒刑。2016年，科尔顿由于表现良好被缓刑释放。刚出狱，福克斯公司便以140万美元的价格买下了他的故事版权，不过其中130多万都被拿来清还了他盗窃的债务，当然其中100多万都是飞机的维修债务。而且知名航空波音公司也是对他抛来了橄榄枝，表示波音的大门将永远为他敞开。可我们的科尔顿大哥主打的就是叛逆，毅然决定成为一个上班族，去到律所当了一名律师。太酷了！